首先我们来解决第一个问题，就是粘土太湿或者是太干了，该怎么办？同学们啊，要知道粘土的话呢，它本身里面就是含有一定量的水分的，所以如果你觉得它太黏了，我们只需要借助一定的方法，让它把里面的水分蒸发掉就可以了呀，是不是？可以像这样反复的揉搓，让粘土呢大面积的去接触空气啊，加速它的一个蒸发速度就可以了，直到你调整到揉搓到觉得这个干湿程度合适就可以了。那如果你觉得粘土太干的话呢，其实你可以在里面去添加一些水呀，或者是一些护手霜都是可以。调整完添加完之后呢，你们也可以就是这样反复的揉搓去调整一下它的整体的一个土的一个干湿程度就可以了呀。其实水和护手霜它的作用其实是一样的，加哪个都可以啊，并没有什么固定的要求，不是说加了护手霜要比加水还要好啊，都是一个道理的。除了这个啊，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有很多同学说他的作品表面总是看起来很脏，就是有很多的小细毛、小杂质，看起来不是特别的美观。首先同学们要了解到，咱们空气中的灰尘真的是可谓无处不在，根本没有办法全部清理掉。但是呢，我们可以将我们的桌面和手掌的一些灰尘清理掉呀。那怎么清理呢？我们先拿出一块浅色的超轻粘土，然后放在掌心，用力的去揉搓，利用粘土它自带的一种粘性啊，把我们手中的杂质就可以吸附掉啦。然后你觉得就是搓的差不多了啊，手掌也挺干净的了，你们就可以放在桌子上面，来回的去滚动它，让它呢把桌子上的灰尘啊也吸一吸。其实在选择这个粘土的时候呢，我个人是比较建议选择一些比较颜色浅的粘土，因为深色的粘土啊，它很容易出现掉色的情况，在你揉搓的过程中呢，它会把你的手掌弄得脏兮兮的，并且你还察觉不到。在后面你用浅色粘土在制作的过程中，你就会发现它的一个掉色问题了。所以说大家前期还是选择一个比较浅一点的粘土来进行杂质的去除会比较好一点啊。这个是第一种方法。那么第二种方法呢，就是你可以用家里的粘毛器啊，粘毛器在桌子上滚一滚，去吸附掉桌子上的灰尘也是可以的啊。我个人比较建议的是这两种方法结合起来使用会效果更好一点。可以先用粘毛器啊，先粘掉我们桌子上以及手上能够看到的一些比较大的灰尘以及颗粒，然后再用粘土呢粘掉手上看不到的一些小灰尘就可以了。那如果大家就是已经保证了整个桌面都是非常干净的，然后在制作过程中它不小心还是沾了一些小毛毛，这个没有关系啊，你继续操作就可以了。等作品完全晾干之后，我们只需要拿出一个工具啊，只需要拿出一个材料，叫做酒精棉片。我们可以用酒精棉片呢，在它的表面啊做一个轻轻的擦拭就可以了。它可以把我们刚才沾到的一些灰尘啊给它擦掉，但是一定要记住啊，一定要等粘土干了之后，我们再进行一个简单的擦拭。这种情况的话呢，一般不太适用于整张脸都是毛的情况啊，尽可能的就是有一点毛的话，我们去擦一擦还可以。如果整脸毛的话呢，还是比较建议重新制作啦，那就没有办法了，对不对？好啦，那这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处理灰尘的一些解决方法了，一共是2个。下面就是咱们在实操过程中的一些问题啦，也就是说在制作环节中总是会在粘土上留下一些指纹。首先指纹的话，大家每个人都是有的，对不对？这种方法可能就没有办法从根源上解决，因为手掌它本身就有指纹嘛。好了，然后下面的话呢，我们就是给它轻轻的按压一下，你就会发现表面有好多的指纹哦。这个的话呢，我们只需要用手掌覆盖在有指纹的地方，轻轻的啊，记住一定要轻轻的来回去摩擦，用力太重的话可能就会变形了，所以说稍微轻一点，慢慢的这些指纹就会被抚平了。那除了这个方法的话，其实我们在制作之前还可以在手上啊去涂抹一些凡士林，就是这种膏状的有点油腻腻的这种感觉，涂抹一些。好，
将整个手变得更加的就是有点泛着油光的这种感觉，然后你在搓的时候，它直接就不会留有指纹了。你在搓的时候，它会表面会特别的光滑，并且在搓起来呢会更加的顺畅一些，不会遇到什么阻碍。因为它的这个粘土它本身，因为它的这个凡士林的话呢，它本身就是有一点点的油嘛，是不是？它可以减少我们手指与整个粘土之间的一个摩擦力，这样的话你在搓的时候它就会特别的方便，特别的顺畅了。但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手上抹了太多的凡士林，你在塑形的时候很容易出现这种打滑的情况，尤其是在塑造棱角的时候，比如说这些棱角细节的地方很容易打滑，棱角掐不起来。这个时候就是把手上的一些多余的凡士林给它擦掉就可以了，然后一点一点的去把整个脸型边缘的棱角给它塑造一下就可以了。好啦，那这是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在塑形按压呀或者是揉搓的过程中，表面很容易有裂纹的产生，这个主要也是有几个原因，我们可以来一一的给大家分析一下。首先第一个就是你们的粘土本身就很干，所以说你在制作之前一定要先把粘土的一个干湿程度调整好了，好吧？稍微让它湿润一点点，不要太干了。那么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你手中的这个粘土已经反复使用的次数太多了，就是你塑形完了之后觉得不合适，然后把它揉掉之后呢，它有点干，你又在里面不停的加水加护手霜，这样反复倒腾好几次的话呢，它会导致粘土里面一些有利于塑形的一个成分流失掉，这样的话呢，就会导致我们整个粘土的土质会变差。最差的结果就是你连一个基本的圆形光滑的圆形你都揉不起来，像这种情况下呢，建议你们直接换土就可以了一块粘土不建议反复用 N 次，用着它就没有办法再用了。好啦，然后接下来下面一个问题呢，下面的一个原因呢，就是你的制作速度太慢了，它整个粘土表面呢，其实已经有一点点轻微干了，然后你还要在这个基础上去搓、去揉、去推它，那你说它能不裂吗？对不对？所以说这个解决方法就是你要加快你自己的一个手速了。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呢，肯定就不是我们的问题了，对不对？前面的这些呢都来源于我们，那最后一个肯定就不能是我们的问题啦，那它就是粘土本身土质就不太行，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可以再去购买一波新土，可以试试新土就可以了。好啦，那这个主要就是在塑形过程中产生裂纹的一些原因了。说完这些咱们的一个包子脸已经基本的就是捏好了，可以给它放在旁边。因为下面呢我要来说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问题，也就是擀粘土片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因为有很多同学就是在擀粘土片的时候总是擀的疙疙瘩瘩的，表面不是特别的均匀，并且还会出现就是经常会粘在板子上呀、粘在擀面杖上的情况首先我们解决第一个问题，就是表面总是会疙疙瘩瘩坑坑洼洼，这种情况是因为里面含有很多的气泡，所以你在制作擀压之前一定要用力这个一定要用力挤压，把里面的气泡给它挤压出来，多挤压一会儿，挤压的不行你直接去揉去搓，用力去搓用力去搓，然后把里面的气泡给它排出来，基本听不到什么噼里啪啦的响声，你自己觉得差不多合适了就可以了。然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粘在板子上的情况，这个也是有解决方法的我们可以拿出家里的什么痱子粉或者是爽身粉都可以，然后给它轻轻的撒上那么一点点切记不要撒太多了，撒太多的话粘在粘土上面，它可能没有办法就很好的清理掉了这个方法其实就跟我们家里做那个包子擀包子片、擀包子皮是一个道理撒一些面粉然后再去擀皮，它就不容易粘在案板上了。好了，下面我们就可以来擀了。在擀的过程中还是有很多问题的，我们先简单的用力比较轻的擀压第一遍，
赶压完成之后，我们拿起来给它翻个个，因为刚才啊在赶压的时候，这个与我们板子接触的这个面啊，它是没有接触空气的，所以说它是有点湿润的。我们给它翻个个，让它稍微晾一晾，把上面的一些水分让它蒸发掉一部分，然后继续赶压。好了，赶压之后再把它拿起来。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就不要这样揪的话很容易揪断。记住，用整个手掌托起来它，然后快准狠的给它拔起来。好，再翻个个，一定要这样不停的反复的去翻个赶压。如果你在就是赶的过程中就是出现了突然间粘土就包在了这个情况下，在一半的时候赶紧停下来，去把它放好，然后再赶回去。这样的话，一块很好的、很平整的一个粘土片就制作出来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其实除了这个的话，像平时你们用亚克力板，赶压就是按压的时候也是一样的道理，你不可能说咔嚓一下子就按的特别扁，你如果一下子按的特别扁的话呢，它肯定就是直接就是将我们的板子跟桌面粘到一起了，拔都拔不下来。所以说要轻轻的按压一下，翻个个，再加重力度按压一下，一点一点的呢去按压到我们想要的一个厚度就可以了。同样在按压的时候去撒一些痱子粉在上面就可以了。好啦，那这个呢就是咱们最后的一个解决方案啦。好啦，我们本节课呢就到这里结束啦。希望通过这节课程呢，同学们能够掌握到这些解决办法。希望同学们呢制作出来的作品也能够越来越好，继续加油！